虎门硝烟就在这么小的一个池子消的，看起来也就比游泳池大一点。这么小的池子，所以当时硝烟可不是1、2天完成的，一共足足消了23天。这23天一共销毁了足足230万斤鸦片，都是在这个小池子完成的。刚开始林则徐原计划是用一把火烧掉，但是效果不好，烧不干净，而且230万斤这么一烧，附近的所有人都抽上鸦片了，所以林则徐就把鸦片运到虎门这个地方。因为虎门是当时比较近的一个港口，林则徐就在虎门这个地方找了个海边，在海边挖了上面这个小池子，他一共挖了2个。因为他经过详细的研究之后，决定用海水消烟。他先是用海水把鸦片放在池子里面泡一下，先泡半天，然后加入大量的石灰，石灰遇水就会大量发热，直接把鸦片销毁了。然后为了防止鸦片渗透到土地里面，这个池子下面铺上了一层石板，旁边四周钉上了一圈木板。当鸦片销毁完之后，这个池子旁边有个闸门，因为就在海边，所以海水一个涨潮退潮，闸门一打开，就把池子里面销毁的鸦片全部冲到海里面，一干二净。这个方法太聪明了。然后顺便说一下，这个池子外面的这片海，在古代就是大名鼎鼎的伶仃洋，鸦片就被冲到这里面了。然后你更不知道的是，其实林则徐硝烟的首选地根本就不是虎门，而是北京。那为啥没有运到北京呢？而且还有一个问题，为啥只搞了个虎门硝烟，没有进行全国硝烟呢？是这样的，首先林则徐原计划在北京硝烟，因为当着皇上面硝烟，那效果可完全不一样。但是最后又变成虎门硝烟，是因为林则徐怕夜长梦多，鸦片都是从广东收上来的，230万斤千里迢迢运到北京，中间一定会被无数人各种调包偷梁换柱，最后运到北京不仅是耗费了海量的人力物力，而且极有可能真的鸦片已经没有多少了。于是林则徐就选择了直接就近在当地销毁了鸦片。至于为啥不全国硝烟，只搞了个虎门硝烟，原因也很简单，林则徐在广东收缴的200多万斤鸦片已经占据了当时英国每年向中国出口鸦片量的差不多1半了，大头都在这儿了，其他全国也不用搞，搞了也集中不起来。而且各位更不知道的是，这收缴上来的230万斤鸦片不全都是强行收上来，有差不多小1半竟然是林则徐用茶叶换过来的。因为刚开始强制收缴效果并不好，所以最后林则徐就请示皇上，这老外卖鸦片给我们，最后就是为了买我们的茶叶还有其他东西，既然鸦片不好收，那干脆我们直接拿茶叶和他们换。于是得到皇上批准，拿茶叶换鸦片，每箱鸦片换5斤茶叶，这才完成指标。这么多鸦片一共收缴了34天才完成，然后就正式开始上面的销毁鸦片的流程了。这里必须要最后补充一点，虎门硝烟是在1839年的6月开始的，基本上整个6月都在那个小池子不停的销毁鸦片，一共23天。然后今天刚好是2024年的6月，是虎门硝烟的整整185年。185年前的此时此刻，虎门正在一箱又一箱的销毁鸦片，而你我都见证了祖国这185年的伟大复兴之路。